咳嗽不要怕。GR 王心凌分享止咳妙招，排练3个月的宽宏原创音乐剧《偷心情歌》周末在国父纪念馆连演2天。没想到男主角之一的 GR 纪言海竟然在演出周被传染感冒，他连咳1周，每天跑医院打点滴压下症状，但病情在周5又变严重。在演出当天，他依然咳不停。后台搬出各式法宝帮助他止咳，包括喉咙加湿蒸汽机、枇杷膏、喉糖。助理更在后台煮起百里香蜂蜜柠檬水，同时更加上穴道按摩，几乎所有的招数都使出。GR 下台就对着蒸汽机蒸喉咙，终于在用尽方法之下，让 GR 顺利完成台上的演出。而师姐王心凌周日到场捧场，她在演出前特地到后台为 GR 加油打气。GR 看到她立刻捂住嘴巴说：“我感冒要离你远点。”她竟然笑着说：“我有打流感疫苗，不怕。”对于 GR 担心自己在台上的表现会受到咳嗽影响，王心凌以自己的经验告诉他：“你放心，上了台肾上腺素飙高，你什么病都没了。” GR 这次首度尝试挑战音乐剧，饰演剧中灵魂人物爱神的角色，他其实也代表着每一位渴望爱情的人内心的声音。这个角色在剧中属于虚幻人物，因此 GR 可以尽情展现他的唱跳功力，现场演出令观众惊艳连连，也对于他能唱会跳的实力称赞不已。